好的，这个问题的话呢就比较特殊了。有客户问到说，如果设定的是100 kPa， 保压10个小时，会不会有一些泄压的情况出现？然后我们怎么监测到这个泄漏的情况？泄漏情况之后，出现泄漏情况，我们应该怎么去处理？这个的话呢，其实我们的设备它是通过这个螺丝给它锁住的，然后里面是装了一个密封圈，能够保证一个有效的密封性。但是即使如此我们也不能完全保证它是一个完全的密封状态，所以说它会存在一些微小的泄漏。但是如果10小时那也没问题，因为我们这个设备它是通过压力传感器去自动感应到里面的一个压力的一个情况。当传感器上面可以设定一个上限一个下限。当如果说低于这个下限值，比如说我要做100 kPa， 那么我的下限值我设到98 kPa。如果说低于98 kPa， 那么我们的设备就会自动补压。当然前提是我们的设备它要连接到这个气源，所以说不管是10小时还是100个小时都是没问题的，会自动补压。好的，再来看一下，客户说这个设备的安全性怎么样？我们如何保证我们人员的一个测试安全？这里的话呢，给大家回复4个点。首先第一个点，我们的设备的一个材质，我们用的是全304不锈钢的一个材质，然后大家可以看到我们这个用料的扎实，这里差不多接近2公分。然后我们的锁螺丝的时候，我们锁灌盖我们都是通过这个螺丝来锁住之前也介绍过，这样的方式是锁得更紧更安全。然后第3一个点，我们用的是一个压力传感器，压力传感器的上面有一个上限值的一个设定。比如说我做30米的一个测试，那我上限值我设到 0.3 兆帕，这样的话呢，那在加压的时候这就不会超过0.3 兆帕。然后第4一个点就是我们这个地方有一个安全阀，安全阀我们是经过校准的现在我们这个的话呢是校准到 0.35 兆帕，也就是说我们在测试的时候，假设这些地方都失灵了，然后超过了 0.35 兆帕，那这个地方会直接弹起来，把这个压力给卸掉。那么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点呢，就是我们在进气端我们也会控制，这里是调节这个进气压力的比如说我要做 0.3 兆帕的一个压力，那么我在进气端我可能设置的时候就不能让它超过4兆帕0.4兆帕，这样的话呢就能够保证整个测试的一个安全。